湿冷的早晨，保暖的物资已经在慈少的手中传递。20位来自沙加缅度的慈少，跟着士德顿慈济职工，在圣玛丽街友餐所冬令发放。We are grateful for this opportunity to be able to help others。一早来享用早餐的街友有400位，慈济的这份爱已经持续10多年。Thank you. Here. 而他们需要的围巾、睡袋、盥洗用品等，也是耶诞佳节与新年的祝福。大爱新闻真实美智工吴智慧美国报道。